说今天这里有个那个佛学讲座哈，那个就是说很意外，就是说圆云法师呢把这个机会啦，把这个时间呢，然后让给老师来讲法啦，这老师都感到很意外，老师刚刚才知道。それでは何からお話申し上げていいかと思いながらですね、立たせてもらったんですが、何か皆さんの方で日頃、国交に関して、問題を持っていらっしゃる、あるいはもっと言うならば人生の問題でもいいんですけど、そういう問題を持っていらっしゃる、そういうことがありましたら遠慮なしにですね、申し出ていただくからそれに応じて少しお話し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す。那么呢，老师本人今天晚上就是要给，就是说这个大家来发问的啦，好，那今天既然有这个因缘呢，能够大家接这个法缘呢，那么大家呢就好像自己人一样啦。那么大家把自己学佛以来呢，有碰到什么问题啦，欢迎在这个时间呢提出来，然后大家互相的切磋研讨。所以请大家不要客气，佛学方面也好啦，日常生活方面也好啦，就是说关于对佛法有疑问的呢，请大家不要客气提出来，把握时间，好不好？好，大家踊跃，不要不好意思啊。ご遠慮なしに言ってくれて。对呀，什么话都可以讲，没有关系，不要客气。早上晚上2都蠻睇余老師你哋平時邊個問得最多嘅？初嗰陣時好多嘢問，整下唔係好多嘢問。我帶頭問啦。我想讓老師跟大家講一下哈，傳統的淨土宗跟淨土真宗的區別特點有什麼不一樣，讓大家都知道一下。榎本さんがね、皆さんを代表して質問しますと、伝統的な浄土宗、いわゆる普通のいわゆる浄土宗と浄土真宗との区別はどこでありますか？どこが違いますかと、それを教えていただきたいと。伝統的な浄土宗とこう言われてもですね、お国、もともと浄土宗という形で起こってきたのは、これは中国、伝道大師あたりがですね、はっきりした浄土宗というような形を持ってこられたわけですが、違いというものは別にですね、那么老师说呢，日本的净土宗呢，它来自中国嘛，那么中国的净土宗的开祖呢，就是这个以这个善导大师最有名啊。でね、皆さんのイメージから言ったらね、おそらく浄土宗言ったらこれ念仏。多分これでこう言っていらっしゃる。これの歴史はもう、十分古いんですけれども、特に浄土宗というね、こういう浄土宗というような襲名を掲げたのは大体当社
で、この辺りからこういう、ね、名目、まあ名目材木のような形になってですね、醸造しようと、こういうことが公に教えられてきたと言って差し支えないと思います。だから大体これがもう今からからずっと聞いてる。浄土真まあそこまでね。那么呢，提到这个净土宗呢，首先我们大家心里所想到的是什么样的这个印象呢？啊，大部分我们一听到净土宗的时候，我们心中有就是念佛成佛，还是念佛往生啊？那么这个念佛往生呢，啊，这个题目呢，哈，就是这个用词遣词，就是这个用语呢，啊，术语啦，我们说的啦，啊，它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呢？就是从那个道绰禅师跟善导大师的时代开始的。那这两位大师呢，是距今呢1400年前，啊，诞生在我们中国的高僧大德啦。そして日本へ来ましてですね。大体900年。この辺まで、これは本年書にこう言ってるんですけどね、この辺までがどうぞ私から本年書にまで浄土宗の流れ。でところで浄土真宗というのはですね、これの問題本年少年からずっとこう受けながらですね、念仏往生、念仏成仏、これを受けているんですよ。ところが、ね、多くの長い歴史の中で伝統念仏はこれが形式に流れてしまった。だから念仏とは何か。念仏とは何か。この問題を徹底されたわけです。まあ皆さんにもお尋ねしてもいいんやけど、お念仏で何ですかとか、縁の参加に聞いてもいいんや。念仏で何ですかとか、あるいは念仏成仏、念仏往生って何ですかとか。那么呢，
这个中国的净土宗呢，就是那个道错禅师善导大师他们的教法呢，在距今900年前呢，传到日本国啊。那么呢，首先呢，在日本呢，开这个净土宗的教法呢，他就叫这个法人上人啊。那么法人上人他有3000门徒，有很多弟子啊。他的那么多弟子里面呢，他的首位弟子就是亲鸾圣人，这也是我们公公在我们的右前方的，这就是亲鸾圣人啊。好，那么为什么亲鸾圣人他要开这个净土真宗呢？因为呢，这个念佛法门呢，他从中国传到日本后呢，因为他讲这个念佛，念佛成佛，念佛往生啊。然后这个念佛的教法呢，传到这个的时候呢，这个时代的时候呢，它变成了流于这个形式化的。就是说呢，什么叫形式化呢？就是说很多来念佛的人啊，他们不晓得念佛的真意是什么，他们执着于在一天要念多少声的佛才叫念佛，就是形式化的啦。那么对这个念佛，就是说这个看到当时的佛教界念佛流于这个形式化的亲鸾圣人呢，他就去追究何谓念佛。那么老师他刚才就说问啊，问在座的大家啦，对，就说现在老师问就问我们每一个人啊，何谓念佛？何谓念佛往生？我们真的明白了吗？那么因为莲云法师带大家来问的啦，所以老师就问莲云法师啦，何谓念佛？何谓念佛往生？你回答得出来吗？那么真正把这个念佛的精神呢，发挥出来的就是净土真宗。もうそれで割と思わん方だったら、念仏はこれこれ言える人だったら言ってください。那么现在老师向大家发问了啦，何谓念佛？那么老师说呢，在座的各位啦，你们不要客气，念佛就是这个意思，什么意思哈？另外就是说可以回答出来的，请不要客气，就是举手回答这样子。どうですか？不懂的。江野さんどうですか？医师呢？阿弥陀佛。根据老师的教化，还有祖师们的资料，我粗浅的认识是觉得，只要真的是任凭阿弥陀佛救度，由衷的佛号冲出来的时候，不管念多少句都是念佛了，而且那个时候生死的问题就在同一时间已经有交托了。その阿弥陀仏の名号がこの口から出た瞬間はもう自分の生死も解決されると、それがお念仏と一日何遍念仏するではなく、何遍唱えるではなくて、心より出た念仏が本当の念仏と。ところで心より出たというけども、それは天皇さんの心より出た念仏なのか、どうですか？那么你就是说念佛重新冲出来的时候，那么老师又在问你呢，重新冲出来的时候的念佛，是从你的心冲出来呢，还是从哪里的？还是从谁的心冲出来呢？阿弥陀佛的力量给我念出来的。阿弥陀仏の力によってこの口からお念仏が出ましたと。いや、その通りに、今の言葉通りだったら、この浄土宗イコール一つなんですね。ところが多くの人はね、日本のこの法然上人のたくさんのお弟子おられたんですけど、この門弟が法然上人の門弟380人、代表的な代表的門弟が380人いた。ところが今のような言い方をしない。みんな私が
南無阿弥陀仏、南無阿弥陀仏、南無阿弥陀仏、南無阿弥陀仏と私が一心不乱に毎日一日に千遍でも万遍でも唱えるんだと。そして阿弥陀仏に助けてもらうんだと、こういう受け方したんですね。だからそれは違うと言うて、この方がそうじゃないんだと。念仏は、これはだから元利15条だ。元利15条だから私にとっては無我的の念仏よ。だから無我的念仏というのを、これを阿弥陀仏の元力即真で捉えられたんですよ。これが浄土真宗の代表的な立場です。だから真宗は信心往生、信心往生、信心往生ということは阿弥陀の元力による往生。本願の力だと。阿弥陀仏の力です。阿弥陀仏の大きなパワーやと。これで全部統一されたのが浄土真宗です。那么呢，如果那个原因是你刚才的回答呢，老师说回答，如果您的念佛真的如你所说的那样的念佛的话呢，那么呢，那样的念佛的话呢，就是不分净土宗、不分净土真宗了，因为那样的念佛呢，都不是自己在念佛，而是呢阿弥陀佛的愿力，让自己念佛的啦，那么为什么会有净土真宗的诞生呢？就是说，很遗憾的就是在900年前呢，这个法然上人他的弟子代表的有380位那么这380位的人呢，他们的念佛呢，都不是刚才元音师所回答的这样的念佛，他们的念佛呢，都是我一天念几万遍，然后一心不乱的念佛，他们都是这样子的念佛的。那么呢，就变成形式化了啦，执着在这个语言文字上了啦，所以他们就是说，为了要别于这样的就执着我一天要念几万声的佛，这样子有别于这个形式化的念佛的呢，那个青鸾圣人呢，他就是呢，把念佛的真意什么何谓念佛呢？真正的念佛呢，是阿弥陀佛的愿力的力量，让这句名号从我的口中出来，从这个凡夫的口中出来，这样的念佛呢，叫做呢那个愿力的念佛呢。那么这样的往生呢，在当时呢，它不是用念佛往生的字眼，而是用愿力往生。那么这个愿力往生，它的同时呢，因为那个这样的念佛没有，就是说没有我一天要念几万声的佛，没有这样子的。所以这样的念佛，它虽然它一天念很多佛，但是它是无我的念佛，那么这样的无我的念佛的当下，这个愿力它就是呢，就是说对弥陀的信念呢、信心呢，它就是具足了。因此呢，这样的愿力的往生呢，
又叫做呢信心往生啊。那么这个信心往生呢，就是净土真宗。好，所以呢，要问净土宗跟净土宗不同在于哪里呢？就是净土宗它是以念佛往生为主，净土真宗的话，它是以信心往生为主。那这个信心来自于哪里呢？来自于阿弥陀佛啊。因此呢，这个净土真宗呢，它讲信心往生。那么这个信心往生等于愿力往生。那这个愿力往生，也就是我们常常讲的第18愿本愿呐啊。这个念佛的力量来自于本愿的力量，不是我们凡夫个人的力量可以念佛的。这个是这个最大不同的地方呢。漢無量寿経というお経の中のですね、下品下生という一番最低の人間です。一生同悪の人間が死になけに常世の念仏で往生したと。ここから念仏往生ということが起こってきてるんですね。常世の念仏で、その念仏はところがね、なかなか皆さんですね、臨終に小南無阿弥陀仏ができますかと、人間の臨終って言ったらもう苦しい。こればっかりでしょ。そして寂しいだから無理。恐怖、には絶対なんです。絶対不、絶対寂しい、絶対無理、絶対恐怖、絶対こんな時にですね、お念仏が痩せるか、実際問題だから、もう寝とってもね、で死んでいくんですよ。ここにこう寝てるでしょ。寝てる人がね、もうベッドの上でもね、お布団が粉になるんですよ。
苦しいばっかなんですよ。そんな時にお念仏なんか出るかと。さあ皆さんやったらどうされるか。那么老师现在讲的这个是很实际的问题啦，啊，这个《净土三部经》里面哈，这个《观无量寿经》哈，它这个讲到这个九品往生啊，那么这个九品里面最下一层的，就最劣根的众生就是下品下生啊。那么下品下生的众生，什么样的众生呢？什么样的人呢？他是一生造恶的人啊，那么这个一生造恶的人呢，这个《观无量寿经》里面讲到呢，他说这个一生造恶的人呢。当他临终的时候呢，遇到这个善知识教他那个念佛，他念10声的佛，他就得到这个往生啦，那么，所以这个念佛往生的思想就是从这里来的啦，因为他叫称南无阿弥陀佛，那么呢，老师他现在就是说呢，就是说我们在座的每一个人啊，我们就是扪心自问啊，自己有把握自己临终的时候念佛念得出来吗？这个呢，这个是很实际的问题呢，因为呢，就是说，不晓得大家有没有遇到过这个临终的人，实际上临终的人老师他有遇到过的，因为人在遇到临终的时候呢，他会出现到他生前所没有过的心境出来，什么样的心境呢？他是呢苦啊，很苦闷，然后第二个呢，他就是很孤独，很寂寞。因为自己一个人死，不是大家一起死的然后呢，无力，然后发现自己那个什么力量都没有，然后恐怖，很恐惧，恐惧不安而且这种恐惧都不是普通的恐惧，是绝对的，那种就是自己连想、连体会都体会不到的那种心境只有临终的人他会遇到。那么老师刚才举这个例子是老师实际上。他平常也是个念佛人可是当他临终的时候因为我们的业障很重无始以来我们做过什么我们不知道，但是在临终那一刹那会现前，业障会现前那么老师遇到这个念佛人呢，他平常也是个念佛人那么呢，他那个就是说呢，他上面盖的那个棉被那么他在临终的时候，老师去看他嘛他的呼吸，他就很像那个波浪，他那个声音就像呼吸要像刚才老师发出那个声音他才能够呼吸，才能够过得去，不然他就会死在那里了他就是说，他临终的时候呼吸都那么痛苦了，念佛哪里能够念得出来呢？所以老师就说，我们每个人的业缘不一样就说你有把握，在你临终的时候，你能够念这个。念佛出来吗？这个是很实际的问题。苦しみとか寂しいもの、これだけだったらいいけど、まだその他にね、これが出てきて。死亡、頭がバーンなって、ほんなら念仏なんか出ませんよ。那么どうしますか？那么老师又在这个也是很实际的例子啦，就是说呢，就是说正常的人他的临终的时候会遇到这些现象出来那么呢，老师说有碰到这个的时候还好就是说有的人他临终的时候他是得到痴呆症，就是说呢话也讲不出来的那么如果你本身我们本身得到这个痴呆症的话我们念佛念得出来吗？这个也是很实际的问题。違います。脳梗塞にでも脳梗塞にでもなってごらんなさいよ。ほなもう念仏どころの騒ぎありませんで。何も知らんと寝たまま。那么这个在日本现在很流行这个脑梗塞，就是中风啦。就中风的人临终的时候念佛念不出来了，那怎么办？怎么办？さあどうしたらいいのか。だからこれは絶対絶命。对呀，所以老师说这个就是问题所在。
これなんです。だから人間のさえもしたらこれなんですよ。ね、だからこういう本もね、これがこの手に主上の真相なんです。だから阿弥陀仏はこういう修行を我々を捨てないよと、お前は俺の大事な大事な可愛い子供だというのがこの阿弥陀仏のお姿です。だから阿弥陀仏の一切の主情は私の可愛い一人もだ。だから阿弥陀仏のこの力でね、この力でこれを絶対に救済すると、これが本願なんです。だから心配無用、あるいは心配無用か、これが阿弥陀仏のあの姿ですよ。だから阿弥陀仏はこれは全然我々は頭をボケても阿弥陀仏はボケなさらん。だからボケない阿弥陀仏の健全なるこの本願は健全なんです。その本願の力で救うよよと。だから阿弥陀仏のことをね、時期も損だから死にかけにお念仏が出なくても大丈夫だからそれを、ね、自分が念仏するってそればっかり考えとったら頭ボケたらどうするか。那么呢，老师就说呢，刚才讲那么多例子呢，就是要让我们知道明白，我们人是什么样的存在呢？是绝对呢烦恼的存在啦。那么就是说，透过这
这个讲经说法，还有日常生活我们所面对的种种的遭遇呢，就是说我们就知道说我们是什么样的众生呢？我们是苦恼的众生。那当我们明白我们是苦恼众生这个真实相之后呢，我们就要去找可以救我们的，可以真正让我们得到解脱的法门的啦。啊，那么老师又说呢，念佛呢，如果不明白何为阿弥陀佛的话呢，刚才那个疑问就跑出来，我怎么办？我该怎么办啊？如果得到痴呆怎么办？如果脑中风怎么办啊？就会有那个疑问出来了。那么老师就说，请不要担心。为什么不要担心呢？因为这个阿弥陀佛他的这个慧眼呢、智慧、慈悲呢，他早已经知道我们是这样苦恼的存在呢。所以阿弥陀佛呢，在我们众生还没有求救之前，阿弥陀佛已经发下这个本愿啊。什么样的本愿呢？无量寿经里面有泯灭众生如一子啊。我们每一位众生，每一位凡夫呢，都是阿弥陀佛呢可爱的独生子啊。好，那么就是说，因为阿弥陀佛把我们看成是他的独生子一样呢，所以他对众生呢，他是绝对的来救度，哈，绝对的来救度我们呢，好，因此啊，我们要明白，就是说我们不要担心阿弥陀佛不来救我们啊，啊，不要担，为什么不要担心呢？因为阿弥陀佛他是健全的存在，啊，我们凡夫是不健全的存在。为什么说我们是不健全的存在呢？因为我们凡夫会得痴呆，因为我们那个业缘呢，过去是造了什么业障我们不知道。那我们业障现前的时候，我们有可能会得痴呆症，我们有可能会得到中风，啊，我们也有可能就是刚才那个病苦，啊，痛苦，呼吸都很困难的，念佛念不出来啊，什么样的情形我们都有可能遭遇到。那么我们众生是不健全的存在啦。那么阿弥陀佛要我们不要担心啊，因为阿弥陀佛本身它是健全的存在呢，所以为了救我们这个不健全的存在呢，阿弥陀佛为我们发下这个本愿啊。所以啊，在日本的念佛人呢，他们尊阿弥陀佛为什么呢？极大慈悲母尊啊。阿弥陀佛就好像一位伟大的妈妈，哈，伟大的母亲一样，她对我们每一位凡夫众生呢，她就是说。是当阿弥陀佛，啊，阿弥陀佛，他对我们众生就是慈悲的。你看，阿弥陀佛已经伸下这个手，要来经营我们的了，啊，所以就是说，我们念佛的人不要担心阿弥陀佛不来救我们。首先，我们要明白阿弥陀佛的佛心呢，啊，对我们是无尽的、无限的慈悲啊，啊。だからね、皆さんみんなママでしょ。哦，在座各位都是当妈妈的哈。ほとんどママでしょ。そしたら自分の小さな子供がね、少々無茶をしてもね、わからんことを無茶をしても、それをバカ野郎と言うてこうやるかってやらないでしょ。お父さんはバカ野郎って言うかもしれないけど、お母さんはこそっとか。出来が悪くても母親はそれをかぼてやるんです。これがお母さんです。そのお母さんの大きなお母さん。子供は眼手がない、物事が道理がわからんから、わからん子供を叱っても何もならん。これが私の子供の間違いはお母さんの責任だと。ママの責任だと言って自分が全部買い終わってやる。それのもっと大きなのが阿弥陀佛。那么呢，哈，大家做妈妈就有这个经验呢，自己的孩子呢，哈，如果做什么过失的话呢，你不会不要他，哈，就是说，即使孩子要犯错了，你会原谅他，哈，这是自己的孩子啊。那么呢，老师就说呢，这个是人的啊，人类的母亲都这样子了。阿弥陀佛对众生呢，也是更阿弥陀佛对众生的慈悲呢，更胜于我们一般人的妈妈的爱呀，所以才说他是极大慈悲母尊呢。私人間の親は自分の子供だけ、他人の子供は取ってしまうから、だから小さい。那么呢，人类的这个母爱啊，他的母爱只限于他自己的孩子。
就是说别人的孩子如果只见孩子会念书的话，他就会不高兴的啊。就是说我们人都自私嘛，就是说他爱只是因为自己的孩子的，他这样孩子的话撒一边去，哎。けど阿弥陀仏は大きな心が大きいから。那么呢，阿弥陀佛他不同于那个凡夫的母亲呢，在哪里？在于阿弥陀佛他的慈悲是极大，啊，很大的。だからそれを少し詳しく学問的に言うならば、そこに書いてあるこの絵1、2、3、4と、これが阿弥陀仏の悟りの世界であり、阿弥陀仏の心の世界だから、あなた方や私たちを捨てるような阿弥陀仏はない。みんな拾ってやる。所以呢，阿弥陀佛呢，现这个慈悲相呢，就是我们前面这个相啊。那么用这个他的智慧呢，阿弥陀佛他的佛心，他的智慧，他的证悟，正觉呢。我们这里1、2、3、4这4张图呢，就是阿弥陀佛的佛心呐。这个用图解，用我们的语言文字表达出来，这个就是阿弥陀佛。所以在学问上，这个就是阿弥陀佛。用这个人的这个形象来讲，这个就是这个跟这个是一体的。だからどうかママの言う通りに来ておくれ。妈妈に任せておくれと。所以呢，大家念佛的时候要听到阿弥陀佛呼唤我们每一个人的声音呢。阿弥陀佛什么样的声音呢？拜托了，让阿弥陀佛救你啦！来阿弥陀佛这里呀！当我们就是说拜佛也好，念佛也好要听到我们后面那个如一心正念直来，我人不如众不畏坐于水火之难，有没有？这个就是阿弥陀佛，他拜托我们让他救的声音啊。だからそこにそれが一心少年したみたいで、我々よく何十を守る。すべて水火の難に出せんことを恐れたり、何が来ても心配いらないよと。妈妈がついてるよと。所以老师就说要我们就是说这句话的意思用普通话来讲，就是说呢，不论你发生什么事，不论你有什么业障来，都不用担心，阿弥陀佛守在你，就是保护着你，守在你旁边不用担心，不用害怕。それがそういうママの心が分かったら、ママありがとうとこんな。それが南無阿弥陀仏。所以当我们了解阿弥陀佛的心对我们是那么样的慈悲的时候呢，自然而然我们会对阿弥陀佛起一种感谢的心。而那个感谢的心，从我们的口中出来的就是南无阿弥陀佛。だからな、ママありがとうは言えんからって言ってママはポンと捨てないでしょ。ママありがとう言えなくてもママは大事にしてくれる。那么阿弥陀佛这位大慈母呢，他跟其他的佛不同的地方在于哪里呢？阿弥陀佛他并不是说阿弥陀佛谢谢你阿弥陀佛才来救你。我们众生即使不感谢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也伸出他慈悲的手要来救我们他是这样的，这么慈悲的佛啊。だから死ぬ時なんかね、もう寝てなって苦しくてっていうような時なんかお念仏なんか出なくてもママは大丈夫。所以你就是说我们对阿弥陀佛就是说有这种信念有感受到阿弥陀佛慈悲的人，即使临终的时候，刚才老师就说你有病苦可能有业障现前，因为病苦不能念佛也没有关系。即使你在那个时候没有念佛，阿弥陀佛也会来救你的。それで念仏往生というな、念仏の精神を、お心を徹底的に阿弥陀仏のお心をやったと。お念仏とは阿弥陀仏の心であったというふうにそれを開いてくださった、教えてくださったのが現在の浄土真宗なんです。那么呢，懂了这个呢，你自然而然呢，你就念佛，你就会念得很自在啦。那么为什么有那个净土宗
还要有净土真宗呢？因为光是净土宗你流于这个字面啊，执着要念佛才能往生的话，那很多人念佛都会念得很痛苦的啦。好，那当我们明白念佛往生的真精神，好，念佛往生的那个精髓在于阿弥陀佛的慈悲心，这个慈母心的时候呢，自然而然呢，那个就不用强调要念佛往生了，就是信心往生了啦。啊，所以为什么要有净土真宗？因为如果没有净土真宗的话，我们很多众生都会走错路。はい、先生。だけど、まあ南無阿弥陀仏、南無阿弥陀仏と南無阿弥陀仏をね、うちに真似でもやっておると、阿弥陀仏の心が移っていく。所以老师说呢，大家养成这个念佛的习惯呢，好，就是说一开始或许呢跟阿弥陀佛不来电，好，但是当你养成念佛的习惯呢，那个念佛久了，自然而然那个阿弥陀佛的磁场啊，就会跟你就会跟阿弥陀佛相应了。ちょうどママって言ってると、ママの顔が浮かんできて、ママの心がこう来るでしょ。あと一人寂しい時にでもママ言ってると。ママがそこにいてくれるように、写真でもママの写真を前に置いてたら心が開けてくるんです。那么，因为我们人呢是这种感情的存在呢，你看，当我们呢这个叫妈妈的时候呢，自然而然妈妈的脸就会出来啊，妈妈的感觉就会出来的啦。好，还是照片也好啦，当我们每天看的时候，好，我们念佛就是每天看阿弥陀佛的啦。好，就是说我们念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自然而然呢，阿弥陀佛的那个心意呀，就会来到我们的心中啊。ですから、ママを忘れてしまうような子供は横丁行ってしまう。外国行って勉強に行っても、ママの写真を前にちょんと置いて勉強してる子はどこまで行っても立派な子供になって、親孝行門でずっと行く。そやけどママの写真も何も持たない。でボーイフレンドかガールフレンドかだけを作ってなくて行ってる子供は途中で脱線してしまう。那么呢，老师举这个是我们那个实际的例子啦，就是我们一般人啊，哈，这个孩子呢，啊，他出远门啊，到国外去念书呢，这个一样哈，出远门啊，到外地去念书呢，这个心中有念着父母的人的孩子呢，他一定会有所成就的回来。心中没有念父母的人啊，他就会交个女朋友，交个男朋友，他就飞掉了，哎，就跟妈妈就不来电了啦。所以老师说呢，这个念父母恩呐，这个很重要。だから念仏往生の心、心精神、それが浄土真宗になってきておるんです。所以问哈，念那个净土宗跟净土真宗有什么不同呢？啊，它的最大不同在于哪里呢？这个念佛往生啊，就是说念佛往生的。强调念佛往生的精神，强调这个念佛往生的心，念佛的心的，就是净土真宗。他に何かありますか？其他还有问题吗？わかります。连时间回答可以吗？听得明白吗？谢谢老师，大家都很清楚。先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皆さんとてもわかりました。わかりやすいです。わかりやすかったです。はい。じゃあもう清楚啊，大家。ところがね、初めはなかなかそれがわからないんですよ。念仏って言われるとね、自分が念仏するんだと、私が念仏するんだと言うてね、それにやっぱり引っかかるんですね。老师说呢，这个净土真宗不好懂，因为一般我们来学佛的人啊，这个叫我们一天念几万声的佛的话，这个很好做啦，好，这个我们凡夫这个很容易去做啦。但是这个净土真宗，因为他不讲这个，所以净土真宗很不容易懂。偉い方でもね、やっぱそれに最初引っかかるんですよ。で自分が念仏して、そやけど自分の心が晴れない。
大安心、小さな安心はできるけども、大きな安心ができない。それで苦しまれる。那么呢，即使是就是说很聪明的人呢，他来学佛呢，他也很容易掉到这个我要念佛才能够往生这个陷阱里面去啦。那么执着这个我要念佛才能往生的人呢，他会出现一种他们会有出现一个共通的情形呢。什么样的情形呢？就是说呢，他有念佛他就心安，他没有念佛他就心不安啊。那么有念佛是心安呢，但是还有一个很不安的心还在里面啊。这个是他们共通的地方啊。この間あこ行ったでしょう。比叡山の黒谷へ。黒谷へ行きましたね。法然上人のとこ。法然上人が。4月份大家就是说有来到日本哈，就是老师有带他们去这个比瑞山呐朝拜啦。那么到了其中一个地方叫黑谷哈，就是法轮上人他年轻的时候修行的地方啦。那么现在老师就举这个法轮上人的例子给我们知道。一切経5回まで読み破った知恵第一の法然坊と言われる。このくらいの方でもね、どうしても安心ができなかった。それで比叡山の黒谷でもう一遍、もう泣きながら、一切経を読みなさい。そしてその時にですね、伝統大師シャンタワの伝統大師の那么这个法轮上人呢，他是一位呢非常有那个非常聪明的人呢。我们摆在我们右手边那边有一套大藏经呢，他这一套大藏经他共看了5遍，读了5遍哦，因此他在日本的佛教界被尊为呢智慧第一法轮师啊，那么呢，他虽然他被称为智慧第一了，但是呢，他的心呢还是有很大的不安啊，因为自己的生死还没有办法得到解决啊。那么呢，为了解决自己心中的这个疑问呢，他到这个黑谷那个地方现在还在，那个道场现在还在那黑谷的七农寺呢，他在那里呢，再重新的就是说再来阅藏呢。那么在那里呢，他所看到的就是善导大师的观经书他看到了现在老师写在黑板的这个是善导观经书里面的经文呢看到这个以后呢，他的心境呢就是起了很大的那个变化了。こういうですね、知恵第一の法然坊と言われた一切経を5回までも読み破ったほどの大学者第一者それでも、自分の胸が張れない
それで15歳の時から15歳43歳までここまで修行と学問修行と学問に15歳から43歳までやり倒して日本一の学者になられながら胸が張れない。それで苦しんでで比叡山もう一遍黒田に行きなさい。それで伝道大師がお書きになっておる一心千年弥陀名号一心にもっぱら弥陀の名号を念じて行十七季節の不言を問わず年々にせざるをかこれを生じのこととなること。初めての称名は必ず往生ができます。かの仏の願に順ずるがいいというこの時にこれに目がついたんですよ。それまでは自分がこれを念々にしてない。私が念仏するこれを一緒になってそしてそれが少女の行動って言われるからそしてこれに力が入ってる。お互いが阿弥陀仏が抜け取る。自分の方に力が入りすぎてだからここからここまでいかれなくてもこれが悩みの現状悩みこれは悩みの不安の現状でこの時にね43歳の時にかの仏にその願に順ずるがゆえにってかの仏願という阿弥陀仏のこれが阿弥陀他在比叡山呢修行，一方面修行，一方面那个也深入经藏啊。但是这么多年间呢，他心中有的是不安呢。为什么呢？因为呢，这段经文呢，他以前有读过了，但是呢，他把重心呢放的重心不一样啊。这个一心专念弥陀名号，行住坐卧不问时节久近，念念不舍者是名正定业，顺彼佛愿故。这个是观经书里面的经文呐，那么这个一直到43岁为止呢，法然上人他读到这段经文的时候呢，他把重点放在一心专念弥陀名号，然后念念不舍者，这个就是阿弥陀经所讲的一心不乱呐，所以呢，他就说他以为这个正定业呢是要自己念佛念到一心不乱才叫正定业啦，可是当他这样去做的时候，他发现都做不到，因此他一直很苦恼，一直到这个苦恼不安啊，那个迫使这个法然上人在43岁的时候呢，把自己闭关到这个黑谷这个青龙寺啊。那他闭关到这里的时候，当他又再重新的看到这段经文的时候呢，他以前把重点都放在这里了，但是当他在这个43岁的时候，当他再重新看到这段经文的时候呢，他重点不是放在这里了，而是看到顺彼佛愿故，他看到了原来呀，这个念佛不是我要念佛念到一心不乱，是佛阿弥陀佛的大悲心大悲愿心呢回向给我，让我念佛出来的。所以当他这段经文他看懂的时候呢，他在那个
藏经阁里面呢，啊，那个藏经阁还是藏经阁里面。